今年秋天来到北海道札幌出差一段时间，借此机会来看日本人如何做工程，究竟与台湾这边有什么不一样？就请听我娓娓道来。札幌是日本的第5大城市，人口约200万。这次出差住在札幌车站附近，这也是札幌最繁华的地方，有很多的百货公司、办公大楼。因为 JR 新干线的延伸工程，新干线将一路从函馆延伸至札幌市。由于新干线进来，札幌发大财的概念除了新建的新干线车站之外，周边的开发也跟着热闹起来。未来将会有3栋全新的超高摩天楼，这将是札幌前所未见的景象。于是，我就到附近的建筑工地看看，观摩一下日本的工程。第一个观察的工程是札幌车站前的开发，前面那个大时钟就是札幌车站。这个开发地点非常的好，可以说是地中之龙，蛋黄中的胚胎。将新建一座包含饭店、商业设施和巴士总站的复合大楼，外观非常的简单利落，应该会成为完美的无情印钞机。首先看到的是施工围篱，一整片洁白无瑕，上面没有什么花里胡哨的彩绘或是标语，或是台湾最爱的直升墙。台湾的工地直升墙发展到现在越来越浮夸的趋势。工地围篱设置直升墙是政府的政策，用意是美化环境、降低热岛效应、兼具空气净化、吸附噪音等等。不过多半的工地在植栽的照顾上不是很在意，常看到植物被虐待撑不到半年就枯死。这些植栽多半竣工后就会当废弃物处理。另外，为了摆设盆栽人行道的空间也会被压缩，所以是不是应该回归到工地最纯粹的样子？简单、明亮、安全，这值得我们思考一下。他们的施工围篱近距离看是非常的干净有质感，摸起来触感良好，表面有一层亮光镀膜。再来是他们的工程告示牌，白色的不是很大张，台湾的是绿底白字，内容与台湾几乎是一样。对于一般人来说，最重要就是环保检举电话。他们把施工单位的扛棒做了独立的支撑架，放在围篱的上方，应该是为了保持视觉的美感，十足的细节控。这些是协力厂商的 logo。墙上还有贴一些施工的许可证。工地进出门使用机械式的密码锁，对于工程人员的进出比较方便。再来。这个围墙角的包边采用泡棉护垫，避免碰撞，对于低头族有非常强的保护效果。接着是工地门口的部分，采用百叶拉门，这在台湾的豪宅工地也很常可以看到，在台湾就叫做日式工地大门。入口有门卫管控，大家一定觉得我很奇怪怎么会有人想要拍工地？他会不会怀疑我是不是要检举？不对不是上方的鹰架是使用标准的系统施工架，现在台湾有很多的工地还在使用门框型施工架门型施工架的缺点主要是结构不稳，维护困难，多半老旧。台湾爱用的主要原因就是因为便宜。系统架能将各构件紧密的连接成一个整体的系统，增加整体结构的强度和稳定性。再来就是不是很看过的神奇东西，如果工地没空间盖公务所怎么办？是的，高架公务所，上面还可以放一些辅助设备，像是水塔啦、发电机等等。不愧是空间的魔术师这些假设钢构不是焊接随便粘一粘，是用螺栓锁固的钢构。更扯的是底座，保罗跟他现代 level， 日本人对于细节的要求已经达到强迫症的等级还有工地的噪音震动即时监控仪表板、电子布告栏面板，民众可以得知本周预计进行的工项。还有新闻讯息。
角落还有万圣节的布置，钢铁直男武道场，还有柔情的一面，看到都觉得暖暖的，真是猜不透日本人。接着是另一个小型建筑工地，正在进行吊挂作业。行人引导标示非常清楚，还有专员引导。刚好有一台水泥车进场，这位蓝衣帅哥看起来是监造人员，身上的装备非常的齐全哦，还背着一台平板电脑，随时可以查看图纸，看起来非常的专业。推了一台小斗车进来，看起来应该是要做混凝土试验取样，确保品质。观察看看日本人取样跟台湾有什么不一样。水泥车非常的白净，日本的工程车普遍都清洁保养照顾得很好。在台湾可以看到很多烈火战车，好像阿诺刚从丛林火拼出来一样。仔细看司机大哥手上拿的东西，挂上袋子避免水泥乱滴。交管连杆，开关一气呵成，看得出熟练度。看他们的工具是要做混凝土石块没有错，这是用来测试抗压强度的样本。混凝土的现场试验一般会做摊度试验温度试验、氯离子含量、取样这4个项目。趁他们还在忙的时候，看一下建筑的外墙，包裹得非常好，层层为主，施工粉尘噪音不容易污染出来。看日本职人做事就是很疗愈哦。熟练的手法毫无拢布，周休2日的幸福工地标语。因为我站在工地旁拍摄一段时间可疑哦，有人过来问我有什么事情吗？小哥了解来意后要我注意安全，我就不打扰，继续探索下个工地。正如前面所说的，因为新干线的缘故，现在车站周围有非常多的再开发工地。每走几步路就会遇到。这个工地也是包得温哒哒。再来的工地位于札幌车站东侧，是新干线札幌车站加商业大楼的新建工程。从2021年开始施工，预计2030年开业启用。量体非常巨大，还有空桥可以连接林地。从入口看进去，里面非常的干净，地上的钢板铺得很整齐，一旁的栏杆也是笔直，一丝不苟。日本不愧是5S 的专家哦。上网看了新干线其他路段的施工片段。可以看出他们的工地非常的有序、整洁、干净，甚至是对材料的保护也是细心到位，看得真是赏心悦目。台湾要达到这个水准，还有一段长路。文化与习惯不是一时半刻可以改变的。5S不是只有美观而已，更能预防职灾的发生。台湾的5S观念也是跟日本学习，但我们能有很大的进步空间。看远方在既有的一般铁道上搭起超高的大型钢构，这是新干线新站的位置，相当浩大的工程。这是当时道路跨梁半夜吊装影片，
使用1300吨级的吊车，30米的跨梁吊起来，视觉是相当震撼的。完成后就成为车站的基地。旁边的公务所好特别，配色像是温泉风吕。日本的工地美学又在进化了吗？因为这个工程量体巨大，有2家公司 JV 联合承揽。稍微查了一下设计的资料，建筑的内装主要元素会有稻产木材、红砖石。北海道的林业资源丰富，制砖也是很有名的。看完日本工地的心得就是，日本人做工程的精神真的强到没朋友了。职人们极为看重自己的工作，从他们的穿着与随身的工具装备，便能看出敬业以及一丝不苟的态度。这份执着令人敬佩，毕竟细节往往决定成败。日本人细腻的精神与日本美学的文化息息相关，两者相互强化，相辅相成。我们也应该见贤思齐。好了，本期影片就到这边。如果你喜欢国外工程相关内容，请分享、订阅加热推支持，多谢大家。我们下次见 ，See you。